28岁李姓男子光着上身坐在路边，头被打到头破血流，背部也有多处遭殴打伤痕。救护人员到场，紧急止血包扎。他是有什么纠纷吗？没有啊，没有。就被拦下来，被拦下来啊，我就自己自摔，然后就被拦下来打。李姓男子满脸痛苦，自称无故被打，一头雾水。凌晨1点多骑机车外出，遭4辆汽车包围，吓得他自摔勒残。随后8个人下车，球棒一阵狂殴，也吓坏目击民众。警方到场后，打人的8个人早就飞车逃逸，警方以车追人，调阅监视器发现，李姓男子骑车遭4辆轿车逼车，摔车后惨遭球棒围殴，是因为毒品纠纷。是在7点底。这位被害人跟他的友人到本辖瑞兴路的超商去取货，把这个货品经查就是毒品。那他这个朋友巧虎啊，把毒品拿走以后就没有付款。李姓男子去年陪朋友到超商取毒品，结果货拿了却没付款，遭到波及报复，殴打成伤。警方目前逮回1名嫌疑人，要揪出幕后的毒品集团。记者邓明 SNG 小组高雄报道。